黄子佼因被接信骚扰，一怒之下便公开演艺圈丑事，爆料大小 S 还有光头曾逼他吸毒。即使大小 S 已经发声明否认了，不过狗仔葛诗琪21日上节目说了这段，让大小 S 怒了，透过经纪人喊告。汪小菲有说过，甚至过去也曾经有周刊拍过，后期又有一个人出来爆料谁，黄子佼，而且黄子佼变成是当事者。他是被未读者。那其实在过去呢，其实在汪小菲在爆这个料的时候呢，其实我早就已经有去做一些收证的动作。那这些收证呢是找谁，当你找不到物，我们只能找人。就有一回我在酒店，我就遇到了一些关系人。那这些关系人呢，当时就突然就有了异口同声的讲一句话，说这两位姐妹曾经他们认识过，后来有这样子的行为。他说汪小菲的爆料是确实，而且这个药头呢还告诉我说，他当时这个药是经过转手给一个男性的艺人。哦，所以不是药头直接卖给他们姐妹？不是，是中间有一个男艺人，那这个男艺人刚好也姓黄。刚好也姓黄，对，转手不是黄子佼，这不是黄子佼。但是经纪人廖玮琪发声明表示，不多解释，是因为不希望让这些充满负能量、纷纷扰扰的事件影响到阅读者的心情，还要大家以尝试想想，如果长期天天用药的话，怎么会在离婚前都没有出现过吸毒传闻？更说如果姐妹俩就爆料着所言，天天用药的话，外表会长成这样吗？还能够思路清晰的主持节目、出席活动吗？而且之前拍了两部实进节目都是24小时有十几台摄影机跟拍的，暗指如果天天吸毒，怎么可能不被拍到？对于葛诗琪在节目上的爆料，廖玮琪说私底下茶余饭后闲聊叫做八卦，但在公众节目上谈论叫做毁谤，一切相关不实报道与言论皆已委托律师收证中，请爆料者与媒体自重。